对，他特效拿很正。我帮你照电影啊！在电影可不可以变照片？帮你照了电影，电影可以看出来照片啊。所以你们大家就准备的都请我吃饭吧。这个意思跟我们要小费的。我们给了啊，我们给了。他们说不能给吗？算了，没有，因为我们那只大象很有活力。我只有开进去不能给。